戏曲又是中央戏剧学院不太涉猎的地方，所以他们想谁来做老师呢？想到我们的班主任蔡金觉先生，他呢是一个精通古典诗词的大家闺秀，也是非常有造诣的表演艺术家，由他来当我们班主任。那还有一个具体指导老师是谁呢？想到了曾经当过戏曲演员的鲍天老师。对，因为他在戏曲里面攻的是丑角儿。是丑角，他懂戏曲。而且他这个手眼身法很有技术，那么我们就得幸于在那样一个时代，在那样一个班受到这么多的老师，同时你看那么严格的学院派的体制，那么多世界学派的专家，但是来了一个民间走出来的李宝田。他对我的影响呢是真的仔细想想是很深刻的。